到往左手边。来，视线右手边。左边，中间再一张，左边，左边，好，再稍等一下，左边稍等一下，左边再一张，来，左边啊，好，谢谢大家非常热情哦，好，大哥都可以，三班可以哈，好，今天是我们于喜31岁生日的公益拍卖，然后我们感谢无聊咖啡的场地赞助，谢谢，然后于喜今天还有准备3个他非常特别的公益项目，你先稍等，好，来，等一下虎哥来。等一下，我来了。今天篮球赛，然后就是在小巨蛋打篮球，然后特别选的背号87号，对。哎，请问一下，这个篮球还有你香汗淋漓的那个？当然，有味道吗？有家里洗衣精的味道。哎，可是你知道粉丝都很喜欢原汁原味。这个如果是放了2年，应该会真的很臭，所以有洗，还是要洗不错。好，这一张拍一张，来视线看中间。啊，左边上面了。来，左边上面。啊，左边第一排。啊，右边。来，右边。好，中间再看一张。啊，左边上面。来，你这边，好，有点拍照，啊，左上哦，白色，好，大家你拍照帮我举个手哦，左边这边，好，左边，好，左边，来右边看一下，右边看一下，活泼一点，活泼一点，要多。眼神短 Q 哎 ，OK， 不会太活泼，太活泼，太。尤其是他这样的短 Q， 代表说他今年31岁，要更比30岁更跨越。好，那我们拿下一件专辑那件就好了。那个线帮我拉。做了一系列的自己的。你稍微拉一下，把 Dino 的名字说出来。这都是只有一件。为什么想要选这一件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一件的那个品质保持的最好。这件对你来说的人生意义是什么？其实那个时候是我比较多开始就是在意自己的穿着，然后包含就是因为就是都是自己的用自己的名字去发想的衣服嘛，这样，所以也是第一次有一种自己的产品的这种。所以这件是10年的衣服。10年吗？那时候其实26、5、6年前的，5、6年前专辑的衣服，对对对。那因为那个时候宣传期，就真的就是几乎每天都会穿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再拍一张哦，视线从左边开始。好，这边，来中间，右边，好，来左边，来左边盖章，笑容来这边，来右边看一下，右下，好中间。上头这边等一下，低头嘞。好，大家都可以吗？好，那我接下来要送生日蛋糕。
这里哦，这里哦，这里哦。我来右边。来，手上。好，大家都合照 OK， 我就让李玉兴拿单，然后带一张拍，再给我一张，再给我一张，谢谢。对，好，来粉丝代表不要开心啊，不要紧张。好，谢谢。那我们李玉兴拿蛋糕单拍，来，视线往左边，左边，左边。来，视线往中间，这里。好，视线往右边。来，左上，谢谢。好，左上再一张。蛋糕换的拿好嘞。换个拿法，换个方位的拿好。不是。真的。好，大家哪里没拍到，帮我举手。右边。来，左上，左上，可以吗？右前。OK OK。我觉得你很适合去演武侠片。好，来中间哦。好，中间再上。好。可以吗？大哥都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我们还有最后一张照片，就是我们联合宣布的代表，然后送旅行的感谢状，谢谢。谢谢。好，再一个，事先帮我统一一下，谢谢。好，可以。来这边。可以。中间我再补一个，谢谢。这里，再压一下。好，大家都可以吗？对对对，好，来这里哦。好，我这大哥一下的时候。好好好。对，好。